第一个好不好？再第一个，再第一个。有在录吗？哦，是哦，他第一次说，哦，太讲太短听不到。好，帮你放下面一点好不好？听得到吗？放下面一点哦。蒋先生。他这样不知道有没有理解，他踢了才会有声音。他真的一直在踢耶，他是习惯性讲要凳子还是怎样？噔噔